的小女孩，她的肩膀高，肩在金剑落在城。那黄人的剑气不平，他要与我儿同过家阵。23个兵两人，他就一刀劈死小黄人。宋王爷在教堂把我儿来奔。我的儿满红不是他口头真情，他杀到杨凌公本是他先人，他是忠保的儿子严谨的神，他越过珍珠锁太君，莫怪我本是好